你觉得设计是什么？我觉得设计可以分很多层面来讲。设计就是很多的创意，因为其实我以前从小就蛮喜欢画画的，然后后来因为家里的关系，就是没有让我去念设计科系。用你觉得心目中它最棒的样子展示给别人看，要么就是说你把一些东西设计成一个有条理、有创意，让别人一看就可以会心一笑、懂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是设计。有点说笼统还是？OK， 我想一下。就是设计的话，以客户端来讲，就是你要解决客户的问题，你要让他觉得说你有解决到他的问题，这样子。设计算是帮人家解决问题吧，因为其实日常生活当中，很多我们常看到的东西，其实都算是设计。设计是我个人认为设计是一种生活，因为它就表现，不管你现在在做的这个例如说你的工业设计出来的产品，还是说你设计出来的平面视觉海报，它都跟你自己息息相关。那包含到你自己身边在日常生活中的观察，还有你在日常生活中所接触到的任何一个细节，都包含在设计里面。设计真的对这个世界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因为如果没有设计，这世界上真的没有美感可言，而且你觉得到处都是很丑陋的东西，而且当你开始觉得说你会去欣赏美的东西的时候，你看到不美的东西的时候，你就觉得受不了，我不喜欢这种东西。对，这就是设计。设计是解决别人问题的，任何方式。就是每个人有不同的对美的概念，那他可能用他的概念去呈现他觉得美的东西，然后用来怎么说，可能让某些事变得更好看，或者让这个广大一点说，让这个世界变得更美好。设计算是一种解决问题的过程，那这个问题可能是要达到一个目标，或是做一个广告，要卖出一项商品，那林林总总的要做出一种解决，都可以算是设计。设计对我而言应该就是沟通吧，就是它不论今天讲工业设计，或者是平面，或者是你把设计的想法带入到影片，它最主要都是能够达成你的产品跟受方，就是客户，不管是消费者还是客户，他们的一个桥梁。你让他们的这个桥梁沟通能够顺畅，它产品自然可以出去，而且是设计的能力越好，阻碍越少，对啊。你对设计梦想是什么？其实我现在的梦想，最近的一个梦想，是当广告业的艺术总监。我比较想要朝向是品牌设计那一方面的，就是 CIS 那一部分。我觉得学设计的人应该都会希望自己做的东西受到大家的肯定。对，我当然也会这样希望。就是其实我很喜欢就是跟人交流、跟人互动。如果说今天我作品拿去给朋友看，然后他们会对我的作品有兴趣，然后就是我们可以有更多的互动，就是跟许多不一样的设计师去做互动。那我觉得人跟人之间的互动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留住美好的精神，像是如果我的设计可以帮助到别人。设计梦想，其实我没有什么太大的愿景，就只是
一有热情就一直去做，一直去做。最大的梦想大概就是也是像前面讲的，可以透过我这些能力，可以认识这个世界，因为对吧，很好玩。一个公司，帮助到他的行销，或是说，一个社会企业去帮助到我们所能帮助的事情。我觉得这些就是发展出去的这些东西，那算是留下好的精神，这样对，好的精神。不管是在平面设计或是其他任何领域，我都能够完成自己的梦想。好怪，还是这样就可以了。我想一下，设计梦想其实就是有点想要改变台湾的现状，就是让大家都可以从小就是开始培养大家的美感，就是不像我们可能想要走这块的，然后就是什么就是比较没有什么资源，一开始。设计梦想可以帮助到就是的，类似算是一个策展人，或者是说一个真正的就是可以让人家看到我自己想要做的，就是像类似电视广告，对，这是我自己一直想要做的一件事，是让自己被看见。其实因为现在对于自己的可能一些设计风格还不够广泛之前，就是说还没有办法可以把我看到的一些设计的东西完全给解构，然后重新组合再变成自己的东西之前，我觉得自己能力还是不太够，所以现阶段梦想应该是可以真的就是我看到怎样子的风格或心里想要怎样子的一种样子，我可以透过自己的操作一些软体去做出自己想要的效果，那个就是我目前想要的梦想这样子。如何实现逐梦计划呢？老实说，来这边上课，我应该很想对这边或以后会来这边上课的人，就是一句就是说，我觉得来这边喝彩上课对我来说，我不是来学 Photoshop 或 Illustrator 怎么操作，我是来这边学设计。因为对于一个不是科班出身的人，你要去学设计，你可能没有从学校花了可能4年的时间，慢慢的去教育你有关设计的一些理念概念的时候，你出社之后，你很难再去找一个地方是教你设计，而不是纯粹教你软体操作。但是我觉得来喝彩这边，我觉得我学到的是设计的理念，然后顺便把一些软体操作也学会了。我觉得真的想要学设计的人，应该要走的是学设计，而不是学软体这一块。喝彩这个地方蛮棒的，就是它可以提供很多资源，对，然后不一定会全部剪进去，对不对？要慎选班导，没有啦，就是业务部分 ，OK。我不知道，我就是从充实自己开始，因为就是要先打好基础，然后才能往未来走吧。希望你可以感谢我现在所做的事情。有啊，我来这边学习，就是我当初就是发现自己有兴趣之后来这边做准备。对，那其实我那阵子还蛮认真的在学，只是后来因为写论文的关系，对，所以把我计划给打断了。这当然是一个长远的目标，但是其实我现阶段不会去奢求到那么多，我觉得就一步一步来吧。对，就是至少就是可以让我感觉到我是有一步一步的去迈向成功的道路。对，就是不用一直冲很高，其实我觉得这样是 OK 的。目前是，因为真的也是前几个月我才突然就是踏进这边，然后才开始就是有一些小小的规划，
所以目前没有就是想这么多这么远。哇，因为我觉得最大的敌人还是自己。对，如果能一直超越自己的话，像我可能我10年后，再看自己，跟这10年做的事情，都是有价值的，然后跟很充实，也有往自己的目标去的话，我觉得这就没有白活。所以我还是觉得最大挑战还是自己这一部分。第一是除了自己平常一直有在持续的进修，然后还有不断的看书，然后生活观察，那甚至是去参加一些蛮多的讲座啊，或者是说去参加一些相关的资讯，就跟这一类有关的。应该是3D 的部分，因为现在不管是有些影像类、平面类都会有需要3D 的建模，对我现在比较觉得有挑战的。应该是说我该补强的应该是我的创意思考这部分，因为我操作性非常足够，但是我的创意思考部分比较缺乏，对，因为脑筋动得比较没有那么快。那可以希望透过就是学习的部分，然后接触一些业界人士，然后还有一些已经有社会历练的人，那去跟他们学习说，在这个业界社会里面要怎么去做到我所不足的地方，然后去多练习多学习。这样。